三万年前大战之中，西兰一族正是被月族屠戮殆尽。这片废墟浸透了西兰族人的鲜血。小兰花，你的名字叫西云，你的真实身份是西山神女。月族是你的仇人，你的父民的族人全部死于他们之手。 战争就是这样，打来打去，会死很多人，灭族的事情也一直在发生，仇恨永远都不会停止。可痛苦的，往往都是留下来想要好好活着的人。小兰花，你怎么还不明白？你的父母，你的族人，虽然你不认识他们，不记得他们，但当年是因为保护你而死的。长恨仙君，我是小兰花，不是西山神女。就好像。 你在陆城，你是萧润，不是长恒。长恒的一切，萧润并不需要背负，因为根本不是同一人。这个世间，什么是真，什么是假，我只知道。 我爱东方青苍，是真。他爱我，也是真，比一切都真，这就够了。可是，故人，我们又见面了。玄武上神，看来。 你已经知道了自己的名字。我，真的是神女西云。明日的婚礼不是你的命运。为什么？ 你是西山神女，你的爱无私而广博，你终将承担起你的命运，你注定消弭仇恨，护佑苍生。为什么？我不懂，消弭仇恨，护佑苍生，和成为东方青苍的妻子有什么关联？为什么爱苍生便不能爱一人？为什么非逼我从中做出选择？我不服。故人，你来得太早。 该见到的你还没有见到，该失去的也还没有失去。你走吧，我们会再见面的。你见到玄武上神了吗？改变主意了吗？ 我不会服从什么注定，什么命运。我是小兰花，不是神女西云。我要去找他。大战在即，兵力悬殊，东方青苍已经没有业火了，月族终败。你现在回去，真的会有生命危险，小兰花。我绝对不能让你回去，长恨仙君，你真的要拦着我吗？ 仙君，你是战神，我只是仙根破损的小草。你若执意要拦我，我也无能为力。但是我绝对不会屈服的。就像那日在忘川河畔，纵使死于万千灭灵剑之下，我也绝不会回头。 谢仙君，那日丹音所见，东方青苍也都看见了。他知道你是神女西云，但他什么都没有告诉你。倘若他真心爱你，为何隐瞒？你说他爱你是真，比一切都真，为何让你处在危险当中？小兰花。